疯了疯了啊，人家冰死他喜欢玩水啊，特别的小猫咪。哎呦，妹妹，我还想把这三条鱼给养起来嘞，你昨天不是没反应吗？现在玩上头啦啊，虾虾给他吃都不要吃了，虾虾冰不冰啊？冰死了的天。哎呦，看看冰不冰啊？冰不冰啊？鱼要被你搞死了，像鱼要怕怕了。西西，你不要把自己给摔倒了。哎呦，鱼鳞都打倒了，割坏了，别弄他们了。姐姐还想把这三条鱼养起来呢，你干啥呢？西西，西西，你摔倒了。啥？你都不理我。嗯，别掉下来啊！喂，喂，李香香，冰不冰啊？干嘛肚子啊？小猫捞鱼 ，Hello， 香香，香香。这水是不能喝的啊！像黄黄哥哥刚才回来也没反应啊！黄黄就知道吃饭饭。哎呦，你真把鱼可怜的嘞！看看这鱼可怜的嘞，是不是？妹妹。撒了满地都是水了，哎呀！记得点赞关注哦。